字，天仙女得相聚，瑶台上眼角通转，相亲相爱为直要忘情怀念。秋歌赞雪玉女情如佢生得二牙温文，相信都堪为配偶啦啩。
台前后见，唱泉州西遣。
山小百行，何为首选？公主，微臣初入宫廷，当行宫礼。公主乃是天下女子而犯，奈何出一耳，把天下男儿污辱？今日女有四德，何者为先呢？周世贤，宇云擅自令这都之合游说于列国，倘若以辞令求偶于凤台，未见其性，亦真其短者。公主，言语发自心声，辞令寄于学问。我虽无惊天伟地才，却有怜香惜玉意。奈何人不以真诚待我，我又何必以诚信投献人前呢？老臣受礼部所托，带世显到来觐见凤台，未知佢能否得中卓平之选，请公主赐下一言，代老臣向君王回奏啊。王子啊，点解你唔答福州老兄家嘅问话呢？老兄家，臣世显正话提起棵含樟树。哀家忽然又感于心，想话在树下吟诗一首啊！老臣当洗耳恭听。双树含樟傍玉楼，千年
老臣会意，老臣会意。恭喜王姐，贺喜王姐。正闻日风云色变，恐是不祥之兆咯。不祥之兆啊！公主，天有不测风云，外经生死不变，世兄变咗含章事下，筹思一手，以明心志。合好年资以玉楼，人间风雨几时休？在天乱为比翼鸟，道士应如花定投。松树底生，是松树下念。我誓守啊，盟言。在午门紧见，臣妾见主上愁眉不展，所以不便通传。周侍郎说道：昨夜平儿在凤台选婿，竟已有心爱之人，你又不必为佢忧心啦。吓，平儿爱谁啊？就是周世显啊。周世显，哦，世显乃是太仆之子，都颇堪匹配。现在国家多难之秋，平儿亦好应该早有个归宿嘅。
好鸭，内侍臣。在。你快传周侍郎遇世，遣朝见。准旨。召见领旨，不须王母瑶池召，今同昨夜早归班。神州世显，令主上万岁万万岁。停。阿臣谢万岁。周世显，你平日习武抑或习文，又点博得公主把你的人才上赞呢？主上，我愧无功分营帝女，幸存妙笔打花扎。主上，世显习文是否有负圣望呢？非也，孤王重慕兴文，不过是一时愤激之意啫。公主既然都许身于世显，我仲有咩说话讲啊？我唯有传于礼部，拆封世显，为长平驸马，官促缘分，你试下处嘢吧。谢国王。为咗龙庭三叩拜，射出明风驸马衔，明金粉身布黄风，不负我未睡清眼。铁桥现闯贼，宦官出卖了好江山啊！时间偷开张二门，独臂焉能平贼还啊？李闯王冲到张宇城，现在距离宫廷只不过十里啊！唉，大事催阿姨。君非亡国，军中难免树到湖宣散。我对王陵三号叹到此方知，守阿业难抵统焉能临贼还，后非难去贼取残。我含泪对子同，挥泪对元妃，国破有家亦难乱残呢。主上，我求赐三尺红罗，臣妾以身飞枪犯。
娘娘既能为国而死，臣妾亦不愿苟活偷生。我就掩流泪眼呢，千载恨，昆凌花落雨盆斑啊！先生，全长平公主。主上何事呼传呢？喂，我不能告社稷，但能死于社稷。适才后妃两个已经亡落此时，还有长平与超人两个，我为免贼兵污辱，万不能留在人世的。你全口的鱼又好像缓缓翻入血哀哀求性感，莫为全精壮玉眼，微神缓缓千金胆，愿同生死两情关，何方以配神为妻，我令佢收场惨淡啊。孤儿已决，下厨夜吧。且慢，弟女今年才十五，不要生穿，且要生啊。长平公主，领旨。下厨。说话。下厨也罢。说话。下厨。下厨。世贤。公主。
相识便啊乱奸，猜分便啊乱奸，恨透两位难。传我有乜嘢坏消息啦？你讲啦。所谓不言其惨，其情更惨。公主，咩事？我都唔会讲。你睇下。公主，你母后与元妃已被红娥刺死，而家轮到你啦！你快要父马，聚一聚夫妻情谊，向父王请示头还啦！
公主，妃离，常言话执手生离，相看死别难啊，公主。江山三尺个了一生，夫妻换老啊。再莫牵鸳鸯孩童屋比下，驸马生离仲有十里长亭可送，死别都更无阴阳何解何罪，驸马爷唔好送我啦，你保重啦，驸马。恩数苍天，痴心可嫁，难忘誓约，下抱树两求啊！驸马爷，夫妻虽有同生之年，几曾见有共事之人？更不愿死在驸马之前，添你日后无穷之恨咯。望你谨记清明一炷香，哀家就感同身受咯。莫闭无门，莫拒我信啦。传下此言，渡过花作人马。何曾死去？启奏我王，公子与驸马依依惜别，尚未死去啊！哎，红罗三尺短情难，玉妖成全挥泪斩咩？
论治了下风会，终于连母头啊，再传下传下再见，恩亲莫撞到风坛。凤妹，你千祈唔好怨父哦，对我哋用心太狠咗啊！王姐，我死咗，你千祈唔好俾阿父王呃你啊！王姐，所谓朝代易主，代代皆然。我哋先祖洪武皇帝在于开国嘅时候，又何尝见元顺帝佢先知其无，后杀其大呀！留帝女在尘寰，娇儿啊莫怨，我心肠硬啊！平儿，你死得好，你死。
拜谁姑相会山，邓姑借问爱情。长平公主啊，长平公主既死咗啦。吓，佢嘅尸骸咧，啊，俾周侍郎抱咗过去啊。历千辛和万劫，也要乞取尸还。去归乡里挨呀穷，天被公花香味呀重啊，阿奇呀凤刀伤为代药，叫我情啊浓。夫人，夫人呢？真系唔生性。又唔知去边，夫人啊，开门啊！阿爹你翻嚟啦！入去自讲啦。哦，真系奇怪啊！公主死咗五日都能够翻生，所以嘅人嘅生死啊，真系天数所定嘅。阿兰啊，公主今日嘅精神点啊？佢啊，今日好多咧。天数啊你，喂！一阵间搵个银款装啲包糕上公主食啊！哦，我晓啦，爹。
朝龙，不堪再拜接任王朝勇，剑行爱恨恨，敲哭说什么年你花乱风。真系失魂嘅，你成日去边啊？过嗰边我讲俾你听啊！整咩的啊？等我讲俾你听啊！咧，沈昌龄系我嘅生平知己嚟噶。佢家喺星朝做咗大官，佢曾经同我暗传消息，若果话将先朝公主献上南京咧，等清霸主我嚟做正义之旗，嗰阵时我哋父子就可以再享荣华富贵啦嘛。唔得，咁咪即系叫我卖子求荣？阿爹，你都傻嘅，公主佢系金枝玉叶嚟噶嘛。佢自然会受朝廷好好优待嘅，唔通阿爹你忍心等公主佢喺度食清茶淡饭咩？嗱，阿爹啊，而且阿爹你又几廿岁添，就算你呢世唔好啊，都好应该望个仔好至啱噶嘛。宝良啊，咁你能够担保佢哋对待公主嘅生命唔会有危险咯？啊，当然可以啦，我可以用人头担保。唔得，我要亲自去检见佢，同佢证明，要佢哋对待公主要有优遇嘅条件至得。哦，好容易啫，咁我带你见佢啦。哦，放低先啦。
错呢？阿二小姐，因为插兵围困嘅时期，阿慧清杜姑被侮辱成病，今朝已经都死咗咯。阿慧清你都识噶啦，想嚟求你系施舍一笔钱作为殓葬之用啊！慧清杜姑系咯，我识佢。你坐一阵先吓。哦，好咧。谢谢。好嘛，兰妹，我再次求生不能，求死不得咯。如果能够真系移花接木嘅。都仲好过我身困在囚笼嘅。咁好啦，你等我一阵，我拉你想办法吓。杜姑，今日就系你报恩嘅时候啦。前朝周皇后之女，长平公主佢喺树啊。吓。贫道拜见公主。你起身啦。公主有祸来临，我想好嘛，做得做得，谢谢。你静静跟阿杜姑翻去啦，将你嘅衣服换咗俾慧清，将佢个尸首毁容之后，便投落寒江里边。世人就会当你投江尽止嘅啦，师姐。不过你要记住，肥魔庵后十里之外有一所紫玉山房，乃系我亡母养静之所。我不久都会搬去山房隐居，会将你正宗嚟照顾噶啦。衰啦！难酬恩义，再不愿与俗世人间有相逢。似意思嘅长平公主啦，世间断冇以死回生之理噶，唔得，我即刻拍门，要问个明白先得。敢问施主出门，施之茶还是拜神？我一不是借茶，二不是拜神，我有件事我唔明白，我想话问。庵内无人，主持未饭，俗世男女都尚且瘦瘦不亲，
何况是佛门清净地呢？世上会有相似之形，绝无相同之貌噶。呢、这个明明系公主嚟，点解对我好似唔相识咁咧？吓，请问呢位道夫，你贵姓啊？贫道俗身姓甚，法号慧清啊。要把夫婿迎，复合马了，头啊头，暗中啊玩具轻轻。辉利，公主，施主，你叫唤何人啊？我叫唤公主咯。啊，咁比如公主系施主，你何人呢？公主系我嘅妻房啊！我话公主系我妻房。施主，你叫唤妻房，应该在家中叫，房中叫，何解你会叫到佛门清净地呢？忍心唔认我啊！试问谁无骨肉之亲，父母之爱呢？等我讲起先帝崇祯嘅惨事，若果佢喊亲呢，不问而知，就梗系公主噶啦。好，我试下佢得。放向前啊，朝英。宋征查破家倾，你可有为佢寻痛寻痛下孝经，令牙托叹故情，月照全台静。一对蜡烛也无华人奉敬。哎呀，师傅乜你喊啊？你喊亲，唔通你系前朝公主？施主，你估错啦，皇帝是为我哋而死嘅，试问我哋点可以唔喊呢？我哭孤光凋零，
心宫里有朵帝女花，佢嘅参乜处你可在原世听呢？帝女花儿周遣万国，原在听下通三猛静，谁愿与哦、我知你是伤心人，但可惜这里不是伤心地，说不你不能奉陪。慢行慢行，师父 我求下你啫，我求你。你答应我去烧香参下旧情。不得。好心啦。我上住清香嚟拜阿佛啫，你都话唔肯，你唔带我，我自己去。慧清，做咩事啊？啊，师太，我想我入嚟拜阿神，呢位师傅佢话叫我扯喎。乜你咁傻噶？乱世嘅庵堂几艰难，至得个事主嚟签写下，点解你咁怠慢人哋啊？师太，你唔好听佢讲啊！我正话开门嘅时候，呢位事主都声明不是借茶拜神嘅。咁既然唔系借茶拜神，我哋又点可以签领人哋嘅香油呢？开讲都有啊！入屋就叫人入廟拜神啊嘛！如果人哋唔係有心拜神嘅，嚟呢啲地方做咩嘢啊？事主，我哋呢處好多地方噶，請你入去四圍行下，望你多多簽寫。慧清，帶呢位事主入去。如此者，事主遲。为荒凉岁月，花无雨露不生，难怪佢落红片片啦。落红尚有追随流水之心。
受人喜慕，镜合差缘之相呢？师父，师父，可见花上解情，何况人非草木呢？施主，清修地并非花月长，出家人不解花花月月。施主，请下。甚少入庵堂，但你一望而知，呢位梗系观音大士咧。系，哦，你睇佢莲座之下有一男一女，呢两位系乜嘢咧？一个系金童，一个系玉女。哦，一个系金童，一个系玉女啊。咁是否自有观音以来，就有金童玉女，永不相分噶系嘛？是啊，哦，咁点解望成劫后剩翻个金童，又唔见咗个玉女咧？吓，世外人不明尘俗事，请施主上香。唉，官呢饮坐下，亦有对同明了，悲逢去留。只剩得我情未轻，向观音哭入啊，独丢你一乱影，盼为我显灵性。师父，观音系咪好靓噶？系。观音菩萨大慈大悲，你保佑我夫妻早日圆聚。我就感謝神恩啦。哎，到时一个乐昌公主同个徐驸马都可以破镜重圆，人哋驸马，我又系驸马，人哋咁够福，点解我咁衰呢？啊！乐家昌于石也，尚可破镜重明。罗家昌差分后，尚于驸马从应，我日生日世直嘅磨，虚有其名。梦难成，债难清。又再感慨那彩花
师傅，你呃我嘅。吓、啊，我呃你，我呃你乜嘢？你话观音菩萨好靓，我话佢一啲都唔靓。点解啊？佢唔靓嘅。马声观音分愧，你有千眼都唔灵。好啊，夫妻一朝相会，你不负责嘅调停。往啊烧香孝敬啊，将你侍奉。往他错念经，我将那香烛一切尽切断，俾我屈气难平。马神啊灵，咪玷辱观音，至于你今世不该有驸马命，遭百劫也留影。我为花迷还未醒，哎，大花叫不比茂花情，身世自古不似茂平。你从前多纤瘦，一般秋水也含情，对红如烤青柠，餐餐都食得银牙和白菜，怎能与宫花相比拼？你若再不得相应，只怕我别后你病染伤牙齿症。情何堪？你在此孤零，应感我热诚。你往地心里乱说情，你太都不近人情。我话你只不近人情，盼同生你从八分盟兵，归去归去，我一片好心代替观音。点破你如情，阿弥陀佛。唉，哭江山破，梦国繁荣，哭鸳鸯蝶，玉女图情，灵儿身信薄厚平，我灵儿身咩信不对，玉女再求情。啊！你认我你咩公主？驸马爷。唉，郎有千金，爱妾如三分明，不认不认，还须认，顿情不敬更痴情。倘若劫后鸳鸯重合拼，点对得住杜鹃啼片十三零？驸马爷，你不如就当我已经死咗罢啦，我实在再不能流传于人世噶。公主，系咧？点解周家父子佢话你投江死咗咧？周宗父子想将我出卖于清帝，好在天佑辉你，我才能借一死而避杀嘅啫。当时佢父子都仲半信半疑。出重金嚟到寻访我嘅消息噶、哦，公主，不如你同我扯吧。我现在喺双塔子暂时避世，你同我随途后继，你同我扯啦。哎呀，驸马爷，你放手啦，你同我扯，你咪咁大声啦、啊，我俾你揭破我嘅庐山，我都唔能够再喺呢度立足噶啦。我点都唔离开你噶，你同我扯。你咪咁大声咧！好啦，离开呢一间庵后，十里有一间紫玉山房。不如你今晚三姑嘅时候去揾我，
我同你慢慢想办法啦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同你一齐扯啦。唔得嘅咧，日间不便同行嘅。怕咩啫？而家扯把啦，去啦，快啲揿啦，唔得嘅咧。公主，我都话叫你今晚就揾我咯。施主，请茶。啊，唔该。盼到高台。施主，请添啲香油啦。好好好。而家时候唔早噶啦，不如就小庵用啲斋饭呢。不必啦，多谢晒啦，师太。小生告辞，请。原来慧清就是前朝的公主，不如我去周家报告，我可以领赏啊。你哋呀，驸马爷，清帝登位，有命迎接公主与驸马回朝，共享新朝富贵呀。你估公主傻嘅咩？太子被囚，先帝同官，尚记载查案，唯帝女子然肯失节重归啊！世显，俗语都有话：识时务者是英雄。你都要睇察當前嘅大勢吧。你應該尊重驸馬爺，不可動粗啊。我明白啦，清帝最好用懷柔手段，佢咁樣做法，無非想借帝女為題啫。咁又唔係咁講啊！我親自見過沈昌齡，佢親口對我講噶。驸马爷，我奉清帝嚟迎接你哋嘅，清帝仲恩准你哋从臣不改衣冠，入朝都不改旧姓，都可算对你哋恩重如山啦啩。比如清帝想公主几时入朝呢？天明五谷。好，等我改换衣冠，先见帝女，后进清廷。阿爹，等我留爷进京，先行准备一切。你陪同钦差，同埋阿驸马爷见下公主先。好。病重圆，唔通咁都唔值得恭喜你咩？谁愿痴梦相逢，便挨冤痛。姐姐啊，我睇你青丝挽作盘龙髻。嗯，胭脂掩盖
摘朵出玉花俾你戴啊啦。你睇下嗰个系咪驸马？吓！姐姐啊，嗰个系咪驸马？原来驸马都是利禄之徒，并非你难中之计钟伯任差，我想公主是一个精烈之人，并非三言两语可以令她回心转意的。我很想你们给她机会，我等我跟她讲几句心腹说话，请两位再换房稍后。驸马之言有理，我哋不便奉陪啊。系嘅，系嘅，系嘅。嚟，来，回避。公主，驸马爷，你的来意我都已经尽知了，咁你以为我应该要点样做呢？公主，正系天有不测风云，人有旦夕祸福，今日最难得者就是清帝仁慈，将我重新赐封驸马，还要我迎接你反攻曹添啊。周世贤，你原来是鱼目混珍珠，朕枉费哀家将终身你托我。公主，拖面都可以自干，夫妻情难反目，我这样做法都是因风使你，何必要辜负锦绣前途呢？全精虫，信父母，我虽是
公主，正云唱外有人，隔墙有意，我逼住讲几句负心丧节嘅说话啫。其实我何尝辩节，更未曾卖去青草，听我一生抱负，牺牲夫妇换来代价高。点解呀？公主，听我讲啦。你父为爷孩未作轻被老，若要重还故都，要先安低墓，开家室被老，想表陈一爱哀告，佢为了赵安计，遂了谋逃。想帝女花都曾经百劫咯，我仲有咩能够太子于酬劳？安先帝于陵墓呢？公主，想你一生聪明，唔使我再多讲，你都心领神会噶啦。我望你收下表彰，等我代帝上朝。事若可成，就重返旧巢；倘若难成大事，我盘张颈要浅功曹啊！驸马爷，你虽则有经世之错，但哀家决不是义朝，我点能同你在青室同偕到老？如果帝女不入朝，清帝点可以履行三约呢？我希望在于清宫，事成之日，花烛之时，我哋夫妻双双仰浴于含章树下，我嘅节义都难污嘅。你此话当真的？当真。郭仪，郭仪，公主受别啊。如此上温花是啊，公主赐。朝长平公主回宫，与驸马周世显在月华殿重偕花烛之礼，特此预告。
祭若未能忘，旧臣莫对花烛夜，不须侍女伴身旁，洒彩。在明那平那杨门河，哎呀，花姐咁顺从，花烛夜难为驸马饮悲伤。再见，金仙弟人千丈，与妻双双求文帝我。
慢热轻上，像飞上大雷呀，放落头啊头上。空杯共到夜台上，百花欢喜待脸中，驸马批坟墓收藏，相拥抱相会傍，相知有书透露体里香，大女花妻死去如树也空无影。驸马爷，公主，驸马爷，我哋在天愿为被忆了，道士应如花冰头啊。